这是我的父亲，一个木讷安静的男人，也是一个心思细腻的匠人。他内心的温暖在一刀一刻之间。这个是给我的吗？也在一点一滴对我的关爱里。心曾经如此靠近，那么多回不去的美好时光。但时间改变着我们，去哪了？也不会打个电话，让我们急死了。你怎么这么啰嗦啊？我以为你等妈。哎，怎么跟妈说话的？我就这样啊。你是妈还是我是妈？那你来叫我。结婚了，后来才明白，爸爸对我的爱比我想象的多太多。固执地守护着我的幸福。Don't move.跨越了时间与空间。Hey girls, hurry up. We have to go. 克服了一切困难。分隔再远，依旧像在身边一样，永远的支持守护着我。爱让此刻成金。闪耀幸福与未来。谢谢，让我们多了一个很棒的女儿。传递祝福，恒久不变。金色祝福，爱在喜福，喜福结婚金饰。